很困扰。你有遇过很差的吗？我觉得不是差，是时间会很多。就例如说我自己搬家，我要自己，例如说断舍离，自己整理，然后最后我可能为了搬家，我那一整个月都不能工作。还有，可是我自从用一条龙之后，发现说其实省下很多时间之后可以做别的事情。像那个时候他帮我把衣服清出来之后，他例如说我有一些衣服可能真的旧到我自己可能不穿了，然后他们帮我拿去回收，我们帮他拿去捐，然后捐店，对，他们有配合十几个那个公益单位，然后有些是可以回收，也是可以捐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哎，他都把我所有善后的事都想过，比 Cam 还更公益哦，有没有？有发票的问题哦。还有文具，所以椅子已经是你最好的朋友喽。对啊，就算是已经认识很久了，我们认识了3-4年吧。而且之前很好笑的是，我刚好住在一个社区，而且你家中的什么秘密他都知道哎。对啊，他别人的也都知道。有时候我住在那个就是艺人社区，就是我知道那个谁谁谁住哪里，然后他就不知道为什么好巧不巧，他帮他们全部搬家。对，都是我们班的，对，所以你知道很多秘密，感觉你要被灭口，不要来跟我。因为可是这种，比如说断舍离的事情，会不会有些夫妻他们会吵架？比如说这我没有要丢啊，常吵架，因为你们要调解嘛。有可能是我们前面在那边丢，可能妈妈在前面丢，阿妈在后面捡，然后捡了一大堆回去。这个可能要把他们分开。就是阿嬤先去喝杯茶，然后我们赶快丢。啊，你以为阿嬤有那么好劝？还是你们就是阿嬤分一箱，她捡的都放到阿嬤的房间去？通常因为如果是长辈要跟子女住在一起，是他们都会希望我们把长辈的东西尽量能够就是简化。对，像我们也有帮长龙长乐他们的父母断舍离过。有真的啊？这个有，因为我是刻意把我爸妈支开，例如说，我们去逛奥莱。我想家人搬家最忙。所以你爸妈也是囤积狂吗？是。就是你要塑胶袋多到，就是有时候我算那个数量，大概用你的一生是用不完，太多了。就是真的，我觉得已经是变成一种习惯了。对，就是长辈会有一些习惯，是他觉得留用得到，有一天有一天，然后这个就变一个习惯或一个，然后我有时候久了之后，你每次要搬家，你都会觉得。你搬家就是希望更干净的生活嘛。可是如果一样的东西过去，你的那个心情哦，心情就会被影响。对，对，然后我这次就跟椅子就配合说，你们帮我们看能不能怎么做，然后你都问我，不要问我爸妈。就是要创造一个空间，让长，因为长辈也是要面子嘛，是舒服的让他断舍离，然后有时候不知道就好。我这一次在我的新家装潢上有碰到了我此生觉得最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因为我这次的装潢就是我有找设计师，但是所有的软装的部分是我自己独立，然后去找我用过我觉得很喜欢的品牌，然后买进来的。所以这一次我的厨房呢，我就是很希望能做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所以后来当初呢，我们就有找到了一个就是德国的一个品牌，然后台湾有个代理商，所以就找了他来，然后帮我们做整个厨房的规划，所以是跟设计师分开的。然后就在我们都已经开始动工装潢的时候，但是因为装潢设计师是会帮我们做居中协调的，因为哪一个工程几什么时候要进来都是由他们来统筹，所以呢他就有在跟那个厨房的厂商一直在做沟通。但是前期的时候，其实我的装潢公司就有跟我讲说，那个厨房的那个厂商常常就是已读未回，就是一直很难找到他，所以好不容易找到他的时候，问了他的时间啊，都已经确定了，所以我就说没关系没关系，那你就在等他，可能他很忙这样子。结果后来我记得我那时候开始装潢是5月，然后因为那是从德国进口的，所以他好像下单要花半年的时间，所以最后他定了一个厨房要进来的时间是12月，所以所有的装潢要在12月以前做完，然后让他厨房进来定位这样子。结果后来在大概8月的时候，他又跟那个厨房的厂商联络，然后就问他说，那你可以告诉我12月大概什么时候这样子，然后他也讲了，然后一直到10月的时候，他们又要再确定嘛，因为12月，10月开始，不是已读未回，是永远未读，都没有再读，消失了，对，就消失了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完了完了，怎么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？因为剩2个月了，因为要问说，那货已经到哪里了？因为是从德国进来的这样子。然后我就想越来越不对劲，然后结果我就自己联络他，结果他也是都没有回，我就想完了，你先付了是不是？
付了定金了，大概多少？比如说那个就是整个坐下来要60万，我付了大概25-30万的定金，啊、付了一半的定金，因为他说要从德国下单，所以要先付定金，所以我就已经也付了，因为他说一定要收到定金之后他才能下单，嗯、那我觉得这是合理的，对，所以我定金也付了，就我就发觉哇，真的也是联络不到，我有点担心。后来死命的每一天真的连环 call 连环 call， 有一天他终于回复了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，那你到底12月什么时候你可以告诉我，他到那时候还在说谎，对，还在说谎，他就讲说因为那个时候我不知道，你知道，因为从德国那时候从欧洲好像他们中间海域上有发生什么事情，所以从欧洲进口的都要绕道，所以他就拿了这个意思是说，可是因为现在发生这个事情，所以有可能会 delay。 我说要再 delay， 我说那你可以告诉我什么时候，他就是说我要联络德国的厂商，现在我还没有联络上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我就说那你给我一个时间，我说那一个礼拜后我再问你这样子，就一个礼拜后他又没有回我，因为很紧张，知道就这样大概又来回了2周之后他回我了，我就觉得不对劲，我说你可以老实跟我讲这个单你到底下了没有，嗯，就后来他就说他没有下单。哇，为什么啊？是亏你的钱吗？是不是？你知道我等一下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，我觉得鸡皮疙瘩都，我就说为什么？然后我觉得非常的生气，然后他就说因为他资金周转不过来。哇，太雷了吧！去当对，没有下单。对，我其实当下是真的非常生气，我就说不是，那我们中间来来回回，设计师也跟你讲了这么多次，对啊，你要讲嘛，要不然我们就是赶快再找别人。这个是诈骗呢、啊？对，就会觉得，我觉得说此生碰到最不可思议的事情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觉得不应该不会只有我。应该是所有跟他订的人都发生这样的事情，重点是他的旗舰展览馆非常的大，就在内湖，所以你想都没有想到，你知道吗？会有这种事发生，对，会有这种事情发生，你就觉得哇，太不可思议了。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讲说，那你要把定金退我。对。他又已读未回，2周都不回我，我最后实在受不了，我就跟他讲说，你明天再不回我，我就请律师处理。哇，对，只能这样，不然怎么办？我找不出方式啊。最后拿回来了。最后他马秒回，大律师，对，马上就秒回。我就说那，他就说可以给我一点时间，我说给你一个礼拜，他说太短，太跟我讲讨价还价。对，然后我就说好2周，我就跟他讲几月几号你要把钱汇进来，我说如果那天我没有收到钱，我一定请律师发函给你这样子。哇！就他有在那天就把钱退给我，全额吗？就是定金全额退给我，对，全退给我。可是问题是那时候已经11月底了。对啊，你的厨房怎么办呢？超麻烦，超麻烦的，因为那时候刚好就是疫情过后，所有的公关全部卡住，厨房怎么可能找不到？你知道我整个头皮很发麻。而且你要那种料，你还要再去找，不一定有那种料。而且我是希望我本来当初是希望我1月可以搬进去，因为2月过年，结果后来就整个 delay。你知道我的装潢社公司全部都动好，全部为了这个橱柜，所以我就在短短的不到3周的时间，赶快去找遍了所有可以做这个集单的，才找到了这家橱柜公司，然后帮我最后完成。而且他们人也很好，因为其实都爆炸，工班根本来不及，所以他也是帮我赶工赶工赶工，但最后我还是 delay， 就是在2月初的时候才搬进去。所以你们现在想到搬家还有装潢都是觉得很痛苦的经验，是不是？因为我是自己统包，我没有设计师。你自己设计？我自己统包，因为我们家自己，因为我爸是水电，然后我自己设计，然后我哥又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会讨论。可是我觉得就是因为我不是专业，所以我在很多顺序上面我更搞不懂，所以我在弄那些木工什么油漆要进来的时间，我也是瞧得很复杂，然后也是那个工期也是拉很长，然后让我自己就是整个压力很大。我那时候我朋友如果做装潢，我都跟他们说，如果你们有一点钱就请设计师吧，这压力都堆在他们身上，如果有问题就冲进去说都是你的错，你要给我改，泄水怎么会是这样子，水怎么往那边流这样子。但是因为就是没有找设计师，所以我家所有的问题，我现在就是如果有碰到，你只能骂 你爸妈，是不是？不，我就说啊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这样子，因为你知道我有个门，我家有个那个厨房的门是关的时候会夹手，那是因为这什么烂设计啊？什么意思？因为我是先做木工，然后那时候木工就问我说，我要不要做一个坎，
把那个门框遮起来，我就说嗯好啊，这样遮起来比较漂亮，比较统一，就我才去挑门，就我不知道，哎呦好痛啊！哎，这个如果太高它会很痛哎。不对吧？这个。然后我不知道门把原来在门框上面，我那时候因为我是后面才挑门，所以我装上去我都没有发现，然后我自己也很少关。我是还好，我小孩也都不会去动那个门。所以有次我朋友来，好像是何嘉文吧，他就关门，我说哎，那个他们就是明川老师他们在里头做菜好臭，把门那个关起来。一关我就听到惨叫，我就说关个门这是浮夸什么了？他就说你的门会咬人，然后淤青。天哪！因为他那个门也没缓冲什么都没有，就啪，然后就把。所以就不知情的人一关就是一定会夹，一定会夹。倒霉就是你新交的朋友，对我新交的朋友，我就想要关门，就全部都被夹。每个人出来这样，你也去过阿诺家、啊？一看走就知道。特如姐，你家是全新的装潢是吗？全部全新装潢，很美吗？我不敢这样说，每个人对装潢不一样，但是我很喜欢，因为这个是我梦想中的蓝图，对，所以我还蛮喜欢。很漂亮啊！这是二月住进去，对对，这是沙发吗？哎、欸，怎么那么哎、欸、很大哎、欸，很大。然后我这一次的装潢比较没有花钱在就是硬体的上面造型，我没有做太多的造型，但我把所有的钱都花在软装上面，比如说沙发啊，然后用的像厨房的那些电器柜啊、厨具啊，还有就是床啊这些东西，就是很重。你一个人，你一个人住在这里面，我一个人还有两只狗。哇，好还有两只狗，所以我的狗狗简直就把这里当公园。床好舒服哦，床很重要，所以我在这次搬家的时候，我就是花了一点钱，然后就是也做了一个换新这样。新的床，新的床，因为我其实一直以来都有睡眠上的问题，我不是一个不能够睡觉的人，我是很容易躺上去就睡着，可是我常常会早上起来之后不能动。全身酸痛，对，大家会有吗？就是睡觉起来，对，就是会觉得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不能越睡越不舒服？对，越睡越不舒服，而且不管睡再久都是这样。所以其实我中间已经换过非常非常多的床垫了。那其实我现在这次新家换的这个床垫，其实在我之前呢就已经有先试过了，因为它除了正常的厚垫之外，其实它还有一个薄的。所以那我之前不是有买了别的床垫，它也是很贵，你就不可能换啊。对，所以我就买了他们家薄的，先放在我的旧的床垫上面，然后自己先试躺了大概半年之后，哎，我觉得这个床垫真的还蛮好用，所以换新家之后我就重新买一个真的厚的床垫啊。哎呦，整张的啦，整张起来是完全全身不会酸痛，不会酸痛，而且它更酷的是，在你今天身体很酸痛的时候，它的床垫是可以随着你身体做调整的。哇，调整，高级，很酷，调整，非常酷，非常酷，非常酷。对，可惜你今天没带来。有啊，你带来了？没带，你有床带来了？你是花了3600送来的吗？下次要找你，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他帮我包好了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。